我是赵少康，欢迎来到 TVB 少康战情室。在我们现场特别来宾，沈富雄委员、林亮君议员、黄伟汉先生、赖士葆委员、黄建豪委员、吴怡轩发言人。好，美国这个拜登临去秋波，他临去了很多招拼命给这个乌克兰钱然后呢，又让什么100万的这个移民呢能够留在美国然后呢，昨天又出一招呢 ，AI 晶片呢这个出口管制说到，因为这个东西照理讲，应该新总统在几天就就任了嘛，那说让给川普很为难为什么呢？因为美国的业者也不赞成啦，因为对他们影响也很大嘛那它分成3级把这个国家分成3级。台湾是友好级，日本韩国、荷兰那么可能这个叫做第一级的第一级可能不会被制裁到了就是说可以到美国买晶片了那这个就是说第3级有20个国家全面禁止，不能从美国买晶片那你知道他们买的晶片，辉达、NV 的就占了一半，你知道？所以呢，你看起来好像没有制裁到台湾。但是很多时候也是台湾的供应商供应的，它那个生产链、供应链并不是说一家，它是一连带的那连续的所以呢，会冲击台湾的伺服器的供应链那另外我们看3级第一级就是18个包括美国自己啦，18个关键盟友，包括台湾、日本、韩国、荷兰。第2级除了第1级跟第3级的国家，第3级中国、俄罗斯、伊朗、北韩、委内瑞拉、尼加拉瓜、叙利亚22个国家那是美国讨厌的，这是不行，这绝对不能买美国的晶片那美国对中国的晶片已经有3次的禁令了，2024 12月、2025 1月、2025年1月13、1月9号一次，1月13号一次是连续搞那另外呢，美国会不会推广场协议？川普不希望美元太强所以呢，美元最近很强台币昨天一天就这个贬值了一角多，今天稍微回来一点那什么叫广场协议？什么叫2.0？就是当时这个美国觉得他自己日本呢这个赚他的钱赚太多了，所以就搞个广场协议，逼迫日币从1美元兑300日币，后来最后上升到1美元兑85日币。日本人怎么活日本的厂商怎么活没有办法活的。台湾也是当时被逼的从40块兑1美金，后来到了25块兑1美金，所以很多厂商他不是喜欢去大陆他不是喜欢去东南亚这些国家，他逼得他没有办法对吧？你想原来1比40，现在1比25，等于升值多少那成本会增加很多嘛，只好到那个成本比较低的币值比较低的地方去所以有一段时间台商跑很多，就是那个时候才跑的了。我们看一下。Chip giant Nvidia fell almost 2% Monday after the U.S. rolled out new export restrictions on advanced AI technology. 拜登政府卸任前大动作管制 AI 出口，总共分3个等级。第1级，台湾、日本、南韩、荷兰等18个关键盟友都可以无限制取得美国晶片。第3级则包含大陆、香港、澳门、俄罗斯、伊朗和北韩等23个武器禁运地区，美国禁止对这些国家出口先进 AI 晶片。至于第2级是其他国家，他们可以取得的总晶片算力还是会有所限制，目的就是在防中俄等国挥着反中反俄大旗要进行管制，中国大陆 AI 产业势必又会遭到重挫。大陆商务部第一时间强烈谴责，是泛化国家安全概念、滥用出口管制的又一例证。尽管美国商务部说，业界会有120天的征询期，能让川普政府有时间适应和调整，但少了大陆市场大户，美国自家企业对这项政策也不买单。辉达批评美国政府此举扼杀竞争，还会浪费美国的科技优势。不少美国晶片公司也大喊，这些新的规定只会阻碍美国的经济成长。那现在各国怎么办呢？有几招了。第一个是呢，报复你嘛。怎么报复你呢？你提高我关税，我也提高你关税。这是一个。第二个呢，贬值我的，比如人民币贬值，贬到8以上那美国说，你如果敢给我这个报复高关税，我就不协防你了日本韩国等等，我日本、韩国都派了3到5万的美军住在那个地方德国也是我就不协防你了，兵调回来你们自己防卫你们自己增加你们的国防预算大陆去年还创新高，为什么？特别是年底。厂商要赶快出货美国的进口商先囤货
因为川普来可能会加关税啊，所以这段时间那个出口是假的啦，就是说大家赶快先把货出去，赶快先把货进来，哦，免得以后关税被报复。老沈怎么看？我们先讲晶片好了，这是一刀两刃啊。因为当然辉达的影响最大，因为辉达从中国赚的晶片钱大概占了总收入的17%，所以它这2天应该股价要大跌，其实没有，其实跌个2%，再加个3%，再加个2%，不成比例啊。照讲，如果辉达这么需要中国市场的话，跌幅不止这个样子。所以呢，黄仁勋终于忍不住了，他讲这个不见得只是对中国不好，对我们也不好啊。老共最简单的办法就是说，高阶的我们现在就要慢下来，要slow low down，但所有的产能呢，尽量发展中阶跟低阶的，然后半价卖给全世界，让你们得个无一身为哇，大家都得下吸眼眼。你看这个，你有想到的吗？这个是很惨哦，你知道？所以我觉得这个老共啊。就是说，虽然高阶慢了2-3年，但最后他赶上来的时候，我觉得美国的苦头啊，要比现在更为难，更加难过。那至于讲广场协议，你讲到当初台湾啊，你想台湾的币值从40块一路跌到24块，就是我回来台湾的时候。就是我回来台湾，那是从1986到1995，甚至到2000年，所以我回来赚的钱啊，我回来赚台币啊，我要寄回美国养家，本来是除40的，变成除25啊，你知道吗？所以赚到，对我北拜，而且那一段时间你讲起来对日本是很惨啊，但是对台湾那一段时间是台湾半个世纪以来国力最强盛的时期，你知道吗？那时候我们的GDP一路往上去啊，因为你币值上升啊，有的时候是被迫的，有的时候是因为人家的外币进来了，所以呢，通常如果没有外力干扰的话，你的币值的上升或是下降是跟国家的力量的起伏成正比的。如果你莫名其妙就是说没有干预，没有广场协议，我的币值从40块升到24块。通常来讲，那是好事啊，那是因为你是国家真的已经要进步、要起飞了，才会这个样子啊。所以呢，我觉得美国是威胁，说如果我课你高关税20%，你要报复的话，我就撤访，我就不保护你。那个是恫吓，你知道吗？有本事叫供叫行，真的你如果说这样啊，我报复了啊，你真的撤访，请进，请便。你去测访，看看测访以后发生什么事情。理论上讲，你赚我这么多钱，哎呦，我要花钱保护你啊，这个不公平啊！所以你如果要继续赚那么多钱，我不保护你。如果这样行得通的话，你觉得他一测访或者减少防卫的时候，你觉得老共或者是俄共真的一直打过来吗？我保证不会。如果美国测访省一点钱回去照顾你的天灾人祸啊！你的天灾人祸像南加州的大火，对不对？像你看满街这个大都市里头的游民没有房子住的，好好照顾一下自己国内的问题啊！你自己国内一大堆问题没办法解决，你到处惹事，到处花钱怎么国防啊？你真的要保护我们吗？是因为你不保护我们的话，你的防线保护他自己啦。你的防线会弄出一个很大的缺口啊！美国它其实在韩国、在日本啊部署什么关岛啊、菲律宾啊，主要为了保护他自己啊，没有这些防线就到了夏威夷、到了加州去了，哪是为了保护你呢？是保护他自己嘛？那你想这个道理，否则他干嘛花那么多钱来保护你呢？美国的确，刚刚老沈讲的他那个国内现在一塌糊涂了。美国到现在为止没有一条高速铁路呢，一条都没有。本来说洛杉矶到旧金山要建，有没有？讲了半天也建不了，没有钱嘛。他钱都在国防上面，他花了很多钱在国防，在全世界各地的国防花了很多的钱好吧？这个川普因为对他的盟友蔑视所以美日韩同盟也会生变，一下威胁日本，一下威胁韩国，这些国家也不是那么容易被你威胁，威胁也很气，民族性又很强那格陵兰，川普的副手 Vance 说呢，会协议了，达成协议了，这样下是有用的那共和党要帮助川普推一个叫让格陵兰再次伟大的法案，原来叫美国再次伟大，现在格陵兰再次伟大格陵兰从来没伟大过，让格陵兰再次伟大。格陵兰的总理说呢，
好吧，不要来巧取豪夺，豪夺，我愿意跟美国加深防御，跟美国采矿也合作，很多这个稀有金属，来，大家一起来合作哈，等等哈。那《纽约时报》的 Freeman 说呢，你不要拿格陵兰开玩笑了，你川普是要用军队去取它，那这样不是中国等于对中国暗示你可以对台动武吗？不就这个意思吗？所以呢，这个你怎么可以，比如说像乌克兰也是属于俄国的啊。克里米亚是属于俄国的、啊，俄国说我拿回原来的领土啊，那你现在干嘛干涉他？你美国还要把格陵兰拿去，还用武力，你这样是做个很不好的示范作用嘛啊？那专家是说了哈，如果美国去拿格陵兰是全世界最短的战争，24小时就可以拿下来，因为国防差太远了嘛。来，施宝兄，这当然要美国要拿格陵兰是很简单的事情了哈。那我们现在看到，除了格陵兰之外，川普还说了，加拿大是他第51州，墨西哥是他美国湾，他一副就是扩张哦。川普之后，大家一直很担心他会不会采取他扩张主义，开始扩张。好，回来讲这广场要2.0，你们提到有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刚才主持人提到的，说我加关税，假如你报复的话，也就是说你也加关税，对我美国去你的产品，比如说美国来台湾的产品，我们加关税。他怎么样？要撤协防，那韩国都不敢恭维啊，日本不敢讲话了。可是有几个国家很重要，这个贸易来讲的话，跟他贸易量第1名的这个越南、墨西哥，还有中国大陆，他没有协防的问题啊。这3个国家来讲就没有这个问题。而且我要提一个东西哦，刚才主持人也多少提到了，就是现在来讲只有2条路。所有的国家，全世界所有的国家面对这样子关税要加的来势汹汹，就有2条路。第一个，我也加关税；第2条是什么？货币贬值啊！我货币开始贬。好了，我就想到1997年那个时候，刚好没有多久，我当立委，那时候亚洲金融风暴，那时候行政院长叫萧万长。好了，是从泰国猪开始，一下子这个要骤跌。它巨贬了将近20%，然后各个国家开始说你贬，我要贬啊，否则我怎么卖呢？我怎么竞争呢？大家竞贬，产生一个生产力没有上来，所以大家就这样子，大家竞贬的结果产生一个很严重的亚洲金融风暴，波及到全世界。我现在很担心的一点是，现在来看哦，你滚头不大力，你拳头那么大，我打不赢你，我需要你的帮忙，我只好。这个在关税部分，我没办法来提高我的贬值啊，想办法贬值，不要呢台币贬到33块钱，你觉得央行的手没有在里面吗？没有在里面吗？而且不要忘了，我们已经被他列为操纵外汇国的观察名单。那如果他把我们变成说就301的保护，说你已经是外汇操纵国。用这个理由加台湾的关税啊！我们现在很多人觉得说啊，台湾跟美国关系非常好啊，不会啦什么之类的。美国现在平均国外进来的平均关税大概2%，它如果提高到20%，等于提高10倍到20%。这个那个军师讲的20%到50%，这一来的话，各位你可以想象那个光景会怎么样？绝对物价绝对全面的通膨。那全世界来讲的话，这个老沈刚讲那句话，我是非常同意的。这个一个国家要强不强，当然我的币值要一直升值，才代表强嘛。啊，可是川普呢，他是也看准你可能用贬值，所以他也恐吓我说，你可以不可以用这个来贬值来对我？你要升值。川普希望一方面你不要关税来保护我。另一方面，还希望你的币值升值，这个是他的一个想法。好吧，美国要怎么拿格陵兰？我们听听看。之前，川普放话不排除用武力或是经济胁迫拿下巴拿马运河跟格陵兰的控制权，震惊了各界。而现在，川普的副手、美国的后任副总统范斯，在最新的访谈中透露口风，声称这样一笔交易在格陵兰成交，而且不用动用到武力。Look, we don't have to use military force, Shannon. The thing that people always ignore is we already have troops in Greenland. The Danish government has not done a good enough job
job of securing Greenland. I think there actually is a real opportunity here for us to take leadership to protect America's security, to ensure that those incredible natural resources are developed. And that's what Donald Trump is good at. He's good at making deals, and I think there's a deal to be made in Greenland. 这块是丹麦的自治岛屿格陵兰，被川普觊觎，因此目前丹麦的总理跟格陵兰总理会面，也表示准备与川普协商。Jeg tror, der er en fælles forståelse for, og at bygge frem til det er også det, som alle burde have respekt for. Og selvfølgelig er mange ting, som der foregår i verden. Det er en foranderlig verden. For 3-4 år siden har vi nok ikke troet, at vi var her, og det problemstillinger, vi har i dag, ikke var gældende. 根据外媒消息指出呢，丹麦总理发出了私人讯息，要求跟川普见面，也准备好跟川普会谈。不过呢，丹麦也重申了格陵兰非卖品，但是可商讨让美军扩大部署，所以或许允许美国在丹麦扩军，很有可能就是川普会达成的交易。好，格陵兰是丹麦的高度自治区哈，虽然它这个。是丹麦其实它属于丹麦，但是它是高度的自治，所以它自己还有它自己的总理。我们休息一下再回来。好，黑熊学院到底在做什么？哦，说它可以帮助民防训练，开班授课啊。那国民党呢？立委就拿了一个密件出来，为什么要密呢？说内政部发文给地方的警察局，说你们可以找什么壮阔台湾黑熊学院呢办理课程，那所以呢，这个那些内政部长刘世芳就被这个立委一问，就是我要去查是谁要求推荐的，我没有推荐他们呢，不知道是谁要求推荐的啊，好。那另外呢，警政署也编了2000万的预算，要强化民防。那你警政属于内政部啊，内政部既然要我们配合办理，我们就指明黑熊学院呢协助训练。所以呢，谁能够训练我们的这个民众有民防的概念呢？黑熊那警政署说，我们并没有说一定要给黑熊，我们只是举例啦，举例黑熊。那为什么不举例黄伟汉呢？为什么不举例这个沈富雄？为什么要举例黑熊呢？我只是举例而已。那你举例，你举这个例，地方警察局他能够不听吗？他敢去找一个别人吗？所以蛮好笑的哈。那刘世芳也很好笑。刘世芳说我们没有写，我们文字有写，但是没有执行呢，还没有执行，钱还没有下去啊。我们是有写而已啊。写不表示执行啊，写只是写啊，随便写而已啊。那这个国民党说刘世芳下令不给他们资料，所以他们想要有资料，刘世芳说不可以给他们，不能给立委那黑熊学院呢，当然他从这个陆委会拿过255万然后呢，他这个卫福部的公益劝募平台，他们在上面募到1500万，还超过那然后呢，内政部呢有给他900万，让他办园游会然后呢，外交部给他100万然后呢，这个曹新成当时答应给他们30亿，所以当然有立委问说，那曹新成要跟你30亿，你干嘛跟政府要钱？30亿是很多的钱呢那沈伯洋说呢，30亿不是全部给黑熊啊，那到底多少给你我不记得了那你跟政府申请了多少钱，我也不记得了，数字我都不记得了他反正都不记得所以呢，国民党说黑熊学院是绿卫兵吗？你干嘛拿2000多万民防预算？到底要干什么呢？好吧，我们看黑熊。内政部到底有没有图利自己人？114年度编列2000多万补助黑熊学院壮阔台湾，蓝营立委要部长说分明。警政署有没有发函这样的资料给地方的政府？这个是谁下令？难道是赖清德下令的？下令的吗？报告委员，我们真的去查过，虽然有写这样的文字，但是有写这样的文字对吧？从来没有执行过。严正否认，黑熊学院创办人自家立委沈伯洋也澄清。一成立的当下，我们有跟台湾的民主基金会申请了补助，就是5万块台币。外交部针对这个活动补助了这些所有人的机票、还有住宿、还有场地费。结果呢，我们就总共我记得是90几万。
不过蓝白阵营不买单，针对内政部编列全社会防卫韧性训练工作的4.1亿元预算，民众党先砍4000万，并冻结20%。我们认同全社会防卫韧性的强化，并不代表你预算可以浮编，是不是有去养特定的绿营侧翼啊？我拿过超多国科会还有台北市政府的补助，我们不会因为这样变成柯文哲的侧翼。至于国民党总计砍多少还在算，但想必不会让赖政府太好过。来，建豪。我想刘世芳有在讲废话，因为其实说真的，的确，2025年的就今年度的预算，现在民国这个新年度预算来讲，当然都还没有执行嘛，所以你写进去，当然没有执行啊，所以我觉得他是逃避责任。但是这件事情上也证明了一件事情，就这个公文也确实真的存在。那过去我们也知道说，也掌握到，的确他有发函到地方政府，那各地方政府那个收到那份公文之后，他会不知道怎么办嘛，因为你摆明在文章里面，大家可以想想看一件事情，如果任何一个政府标案里面，在补助的时候，同时跟你讲说，你可以去找某单位、某单位。我想请问地方政府要怎么处理？那他是不是就必须配合办理，还是说他要透过标案的方式只给特定厂商？那这在法律上讲，这叫图利罪啊！所以这个事情其实是真实存在，那大家也觉得很莫名其妙。那回过头来讲，这个全民防卫韧性，我讲其实大家没有反对这件事情，而且事实上，其实各单位、各地方政府的警察局里面本来就有所谓的民防系统，各地都有民防义警这样子传统的组织有存在组织里面。那今天大家问题说，如果今天这个比如说黑熊学院好了，这一群台湾民众哈，他们很热衷于去推动民防工作，那当然社团这没问题嘛。如果你要跟企业界募款，这个也没问题。但是今天问题是你募款或者说你拿到补助对象是政府，那就要问政府啦，今天到底民防这个工作，你是要确定要交给民间组织来做呢，还是你要依赖我们本来就的民防系统来做？那如果我们本来就民防系统，那为什么这些预算、这些经费不是给本来的民防系统，而是要另外去成立各项有的没有的这种奇怪的专案，有的没有的，然后去补助给类似像黑熊学院这样的团队？那再讲说，黑熊学院拿这些钱之后，到底它的成效、它的绩效由谁来考核？因为你看，包含像这次警政署出的这个问题。你把所有的问题变成密件，讲真的，大家都应该讲，很多地方政府、很多民意代表都知道这件事情，但是大家在立法院不能拿出来，因为它是密件嘛。但是我们知道这件事情，但我不能拿出来啊。包含说这个数字的部分，其实大家都大概知道数字多少。那这个民防如果是确定政府要做的工作，那为什么它是密件？你委托这个民间团体来做这种全国的这个全民防卫韧性这项工作，跟密件到底有什么关系？这也不是我们国防机密啊，而且确实你后续要执行的时候，你用的是人民纳税钱，然后希望能够教育好大家的这个全民防卫韧性的一些意识。那这件事情你用密件来处理，那等于有点规避监督的概念在里面。所以这件事情，今天稍早之前那个沈博阳委员也在这个脸上说什么要来告。那我讲说这个不管是2000多万来讲，还是说这个不管是有没有这件事情来讲，你该告的第一件，我觉得这件事情有趣。第一件事情是你要先去问《镜周刊》这件事情先出来是《镜周刊》那可能表示你们自己里面有些消息管道已经看这件事情也觉得很奇怪，就是怎么会有这种事情发生？那第二事情是，其实内政部长刘世芳自己在质询的时候已经就承认啦，就真的有写到嘛，并不是我们胡诌的，就确实有写到。那这要告什么？所以说，我觉得这件事情从头到尾是政府对这民防的定位要讲清楚，不能用一个这么冠冕堂皇的理由，然后去补助特定团体。我觉得这是很大的问题的。来，这个亮君，我想大家在看黑熊学院这件事情，我可以带大家看几个点第一个是，其实警政署那个公文里面讲的，他是讲说，例如这个黑熊学院壮阔台湾等等。当然，大家要去想说，这样子的一个公文上面的写法，是不是可能会对这个基层承办人员造成压力？我觉得这是可以去讨论的。但是你要去讲说，这样子就是一个执政党去图利特定民间单位，我觉得这个是过度诠释了啦。如果真的要去图利的话，我想事情也不会这么白纸黑字的就写在公文上面，这也是非常笨的方式啦。那我觉得其实现在来看这个全民国防就是说民防的部分，刚刚其实黄委员也有提到说，现在我们地方其实有非常多的这个民防组织跟民防大队那我想我们作为民意代表去参加这些民防活动，我们也知道现在当然过去从以前的这个民防组织一直流到现在，其实我觉得在民防强化的部分，其实确实这几年是慢慢的有增加，但是我们也不能讳言
点的是，这样子的一个民防大队，在过去其实比较像是联谊性质哦。我想这个大家有在跑地方的，大家会知道。所以你要怎么样去强化这件事情，我想这是不分党派大家都认同的。那至于强化的这个工作，你要给哪一些团体？我觉得警政署或许在公文上面，你要去讲说它有这个文字上面，它看起来会让大家误解，会让大家觉得说好像是要指定给特定单位。但其实我觉得可以列举出来，因为其实我想做民防的工作，也或许也不单单只有这个黑熊学院跟壮阔台湾，其实包含还有很多其他的这些民间，包含这个跟防灾相关的这些团体，其实也都是在做这些民防的工作。其实应该是说这样子的一个参考的这些团体，给地方政府建议说，接下来民防的这些组织的组训工作可以由这些团体来协助进行，我想这样子或许就争议会比较少了。但是我想全国这个民防的韧性提升，我想这是大家都认同的事。因为那刚刚亮君讲的还蛮清楚的啦，哈，因为现在目前在审预算，所以各个部会你的预算书大家要检视，立法委员的工作就是这个，所以看到了以后当然可以提呀。可是现在目前的状况也必须跟大家讲，黑熊学院、壮阔台湾等单位后面还有红十字会啊。还有其他 NGO， 就说警政署你在写这个的时候，好，那你可以对应，像中国台湾现在目前 priority 在黑熊学院后面，对不对？为什么？因为现在立委叫沈博洋，如果现在立委是这个哈，就是吴怡农，对，是吴怡农的话，中国台湾会被放在前面啊，所以大家检视是有道理的。可是目前还没有去动之，也没有因为他建议就把钱拨给他，这是事实嘛？所以这点其实说实在，我觉得承办委员他的说法就是，你如果也这样讲，就基本上他也不会去告你啦。只是说大家讲说，哦，你已经刚提下这几啊2000多万，那警政署你在列举的时候，他可能印象中觉得说黑熊学院有做，然后红十字会有做，壮阔台湾有做，所以呢，我们未来民防这2000多万可能找他们合作。所以如果这个预算过了，有没有可能黑熊学院拿到钱？非常有可能啊。那这时候立法委员要去去执行预算之前，他要做监督，当然可以问。所以回过头来就是说，这事情我们把它讲清楚就好了。台湾要不要做民防？民防怎么做？是给这些单位。那如果长期都是给特定的单位，他们都把民防的钱拿去，然后补助很多钱，包含的外交部也有一个100万，对不对？事实上他也有解释，我觉得我们台湾现在蛮对立的，所以都互相不想听对方解释。他说那个是去邀请国外的学者来，机票跟食宿，那个不是拿到他们的基金会，就是通通就是把那个支掉了，外交部也同意的，每一笔就是由我们的国会议员好好的去监督。那如果你有拿到钱，你质询的状况，因为这是公帑，你也跟社会报告，就这么简单。接下来再回来。